可惜闭上的双眼，让想象任意改变。场景两个人一起散着步。有个简单的问题，什么是爱情？它是不是一种回答，还是引力？从我初恋那天起，先是甜蜜，然后紧接就会有分离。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突然暴风雨。当你养了一只牧羊犬，却没有羊。